你的手长得跟你妈的一模一样，天生就是拉琴的手啊！我生下来就是不会说话的哑巴，妈妈说这样好，可以专心拉琴。可我能听见鸟儿、河水、下雨，最多的是下雨。还有樊伯伯每天说的书，《精忠报国》《杀进葫芦》，我不会写字，不知道是什么意思。 只觉得男人们就应该像书里说的，白衣白马，勇敢去死。我们这里没有这样的男人，就像我们这里很少有太阳。我们这里也没有马，所以他们在坐马，让马骑着他们。为了我们每年最大的节日——奔马节。 今天是你们的，咱们去找你们的姑娘吧，唱吧，跳吧啊！红儿啊，出来的像朵茶花，你可得好好给他长着眼儿啊！他不着急，我也愿意啊，让他再多跟我两年。